将士们，金兀术10万大军就在此城之内，可赶随镇国城破敌，以复我汉家天威。夺回河北，大宋无敌！夺回河北，大宋无敌！三军听令，擂鼓列阵，镇要城里的蚊虫都不敢振翅飞翔。大宋3路大军如铁壁合围，将孤城锁得水泄不通。复仇的怒火即将点燃战场。官家，金国使者求见。使者带上来。参见大宋天子。来者何人呐？金国使者阿不海。交战在即，此刻见朕所谓何事？请求大宋天子退兵，金国愿归还河北之地，两家和好，从此永不南下。退兵？建康之年，你们掳走我大宋皇室宗亲、大臣等3000余人，汴京城百姓10不存一。建炎3年，你们攻入杭州，3天内江水泛洪，百姓无一幸免。绍兴8年、绍兴10年、绍兴11年，你们多次南侵，肆意占我大宋之地，残害我大宋百姓，现在来求和退兵，晚了。草原饿狼正伺机而动，继续相斗只会两败俱伤。将来的事将来再说，抬头看看吧。我只看到乌云密布，朕却看见无数惨死的大宋子民正怒目而视。大宋与你们不共戴天。那就来战吧！城中尚有10万之众，你们别想踏入城门半步。那便战！大宋将军何在？官家终于叫我们了，我忍着使者好久了。你上还是我上？当然是。你这是怎么了？可能是昨夜着凉了，有点小咳嗽，没事的。还是要注意下的。快试试这个一粒制药和特灵胶囊吧，中西复方，刚好你用得上。真的吗？那必须的，你赶紧试试。这次让我来。插出去！以计战旗。且慢，两军交战，不斩来使，官家不可自损威名。朕以为只有礼仪之邦才需要遵守这个规矩，金国不过蛮夷，他们配吗？还能这么理解的吗？传令，准备攻城。大宋威武！官家威武！大宋无敌！官家万岁！宋军万胜！大宋永在！朕即位20载，夙兴夜寐，惟愿大宋立于天地之间，再现大汉之威。今天我们就要破了这锁住大宋的枷锁。朕要你们和朕一起血战沙场，让我们的子孙能够挺直脊梁，永不再受蛮夷残害。为了大宋，为了子孙，不死不休不退。凡先登者，封为侯，赏金1,000两，赐良田1000亩。复我山河，复我山河。朕在此立誓，凡战死者，家人永受大宋庇护。诸军听令，不破此城，誓不回转。杀！大宋将士们怒吼着冲向城墙。以往只有金国肆意攻城，如今攻守一行了。赵九郎，当初本帅就不该让你活着。元帅，宋军悍不畏死，城墙防线恐会不稳。大金的勇士都听好了，宋人深恨我大金，我等已退无可退。本帅答应你们，此战胜，这座城就赏给你们了。勇猛者封猛安。重赏之下必有猛士。宋金将士为了各自的理念而奋力血战，这已无关对错，只为生存2字。自古以来，城墙争夺都是最为残酷的短兵白刃战，唯有悍不畏死，方有一线生机。将军，城墙阵地又被金国夺回去了。官家那边如何？此战不退，城墙已被染红，几乎没有落脚之地。我还在犹豫什么？随本将登上城墙。将军，您亲自登城，为将者战死沙场乃是荣耀。官家尚在奋战，本将岂能落后？张俊的话让大宋将士为之振奋。还有什么能比和官家并肩而战更好的进步捷径？宋军几乎全数出击，当真是开战即决战。韩世忠所部也动了，宋仁皇帝身边空旷，将军请下令吧。本将给你7000旌旗于后方设伏。这伏不应该全力以赴一举击溃宋人吗？岳飞还未出现，你的任务是拦住他，为我争取时间。记住，大金的未来在你手上，哪怕是死，你也要给本将死在冲锋的路上。将军放心，替我照顾好家人。本将记住了。大金勇士们，随本将出击！数万铁骑以雷霆之势掠过平原，决然的气势令天地为之变色，大地为之颤抖。官家，后方出现拔离苏郎旗，来不及变阵抵挡了，进军营快带官家转移。拔离素切入战场的时机把控的近乎完美，若是换成寻常天子，定会被吓得六神无主。但是从活一世，朕便要轰轰烈烈，朕再也不会令相父失望。今天就用我刘禅的血，助汉人重登巅峰的阶梯。诸军止步，
大宋可无朕，不可失去希望。官家您，朕要去那九泉之路，诸君可愿随朕同往？进军营，可敢随官家赴死？有何不敢？请官家稍后，我等愿为先锋。不，朕要与你们生死与共。随朕冲锋！九泉之路已随军左右，官家且看大宋儿郎勇否？儿郎甚勇，勇冠三军。刘禅的亲卫以血肉之躯硬抗铁蹄，此刻他们的躯体已被意志掌控，明知战死是唯一的结局，依然前仆后继。这便是华夏儿郎骨子里不屈的意志。这是我辛弃疾的首战，一定要打出我大宋的威风。小将军，咱们去哪儿？去官家那儿。越王爷可交代了，让你先学习如何行军作战。虽说越王爷已经布好局了，但你们不想建功立业吗？可我们只有50人啊，人少更能出其不意，还是说你们没这个胆子？我们可是岳家军，竟敢小瞧我等，同去。